穿越这浮夸的世界，期待重新裂变的力量，反转就移出这愤怒，足以燃烧崎岖大陆。幸福从来没有预期，感动或伤害只会更坚强。寻寻觅觅，直通真相，定定前进方向，始终都是你。好，本官就成全你，限你十日之内破获此案。十天？十日之内县衙官差，你任由差遣。如在期限之内破获白骨一案，那本官就不追究你和宋鱼儿的罪责。至于宋知县，他错案在身，理应革职。如果在十日之内破不了案，那宋知县全家，连同你杨秋池一家，都要从严惩治。哎呦，大人开恩呐！大人开恩。杨秋池，本官就看你的神断是否徒有虚名。不过你们两家人的身家性命，全都在你身上了。在下领命。哎，你说你这个老宋啊，把我们家都连累了，你好意思跑到我们家来住啊？那个老夫人。老你个头啊老！哎，那个夫人。我现在已被革职，是戴罪之人，县衙没法住了，实在是没办法。娘，您总不能让知县大人露宿街头吧？再说，咱不是看云儿的面子吗？谢谢，谢谢。那个，姐姐，还有，我这一天我水米都没进了，我都饿瘦了。哎，你什么意思？你还要我免费给你吃住啊？娘。不就夺上筷子的事吗？没啥。我们杨家呢，现在也是大户人家了啊，不跟你计较。姐姐这是大家风范，佩服佩服。婴儿，去把厨房里面的剩饭剩菜给他端点进来。是。那个婴儿，把肘子端上来。嘿，什么肘子？你们家刚炖的，我都闻着味儿了。队长，你是担心案子破不了？我又不是神仙，怎么一定能破得了案子呢？再说了，就只给十天的时间，这要是说100%破案率的话，那一定是炒作。到现在为止，这白骨一案尸骨到底是谁？这死亡时间、死亡地点、这作案的凶器，包括那片菜地，到底是不是第一案发现场，我们都不知道，这一切都没搞清楚。元儿，看来你这神断哥哥是徒有虚名啊。谁呀？站着说话不腰疼啊？
为你是。久闻龙先生学识渊博，小女子仰慕已久，这厢有礼了。哦，她是泥娃娃，我的表姐宋琴。这两个人呐，可真是一对漂亮的姐妹花。他们两个都是遗传了我的长相，这就叫有其父其叔，必有其女其侄女。你的脸皮真是厚啊！啊，要是两个姑娘遗传了你的样子，还嫁得出去啊？什么呀？想当年本县我也是一个翩翩美少年，那个时候的我风流倜傥，提亲的人都踏破门槛了。哼，还美少年？哎，可惜最后被猪撞了。娘，这晴儿妹妹跨大屯风的，以后肯定好生养。哎，我看也是，反正生儿子也不姓杨。你说什么？哎，听说啊，城东现在湖光山色特别的美，我明天正好有空，约吗？哎，我想还是龙子胥的案子比较重要，我家叔父生死未卜，还等着你的神断解危呢。秋池哥哥，嗯，你说呢？断什么链呢？哎，杀猪操啊！这什么玩意儿？哎呀，你不是说我最近胖了吗？我正想减肥呢。东街张屠户他老婆啊，练了两个月就减了30多斤，那老娘们立马变成了美女，还嚷嚷着要改嫁呢。哎，我跟你讲啊，这杀猪刀的作用是杀猪，以后要减肥，我教你一个更好的方法好吗？叫做瑜伽。石石，哎，后面的腿，后面的腿，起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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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起起起起起，啊，疼，起，哎，哎，杨秋池，你哪去？老娘没拦着，你不用这样整我呀！我就不信了，你这老胳膊老腿这么硬，你啊，这甲鱼我不练了，这叫瑜伽。咱不折腾了行吗？咱们睡觉吧。我这刚找着感觉，你不就是要找芷若妹妹亲热吗？再等会儿。都几点了？不好了，少爷，二少奶奶不见了。啊？什么？半个时辰前我给二少奶奶送汤，可转眼间就不见了。芷若被人劫走了。哥，怎么了？秋池哥哥，别担心，芷若姐姐不会有事的。我觉得，她也应该不会有事。你看，这字条上面，专门还写着"尊驾"二字，这不像是见闻雨打的口气，后面还写着"好自为之"，一看就像长辈训小辈的语气。哎，我哪有不好自为之啊？莫名其妙。哎，都站好了，这站好，站好。向左看齐，向右看齐。我宣布，队长，请指示。哥，你觉得我表姐漂亮吗？别打岔，严肃点。今天是我们四小分队再次出击，全力追查白骨一案，大家有没有信心？有。
声点，我听不到。有。这个死者应该是女性。啊？你怎么知道？你看，她的骨盆比较小，上面的部分呈圆形或椭圆形，她的耻骨联合和闭孔等位置也有明显的不同，这是女性骨骼的明显特征。还有，从她的牙齿来看，她牙齿的顶部和边缘磨损的比较小，那说明她年纪不大，应该没有超过20岁。哎，队长，那她的死因呢？她应该是从高处摔下来的。你们看，她的颈椎直戳到她的头颅之中，颈椎呈压缩性骨折。哎，哥，又有什么新发现吗？头颅在粉碎性骨折之后，应该是从着力点向四周延伸出来骨折线，但是这颞骨的骨折线是独立存在的，而且与其他的延伸线相交之后也就中断了，那说明这个颞骨的骨折线是在头部粉碎性骨折之前就已经存在了的。云儿，他在说什么？我哥他在分析呢。队长，你是说他是失足摔死的？不是，他是被人谋杀的。啊？你怎么这么确定啊？别怕，是尸体告诉我的。死者前后受到了2次重击，第一，左额头；第二，头顶后部受到了坠伤。如果按照先后顺序来说的话，应该是第一是左额头的伤在先，第二是高坠伤在后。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左额头的伤受到了猛击之后，形成了向斜后方延伸的线性骨折线。这根骨折线形成之后，高坠伤形成的线性骨折线向下延伸到左额头的线性骨折线时，才会被中断。队长，你是说他先受重击，然后坠落身亡？应该是头部被凶器重击之后，从高处抛下来。而且，他应该是2年前就死了。队长，这又如何而知啊？因为，尸体的腐烂速度在相同的条件下，暴露在空气中的腐烂速度最快，水里次之，土里最慢。一般的比例是，1:2:8。啊，对，1:2:8。而且，尸体埋葬在土中的腐烂速度，又因其土质和埋葬的深度和是否使用棺木以及棺木的质量和季节因素的不同而不同。耶，你又是怎么知道的？因为我哥哥早就告诉我了。而且这是一块菜地，常年浇水，也就是说，就算是他想变成白骨，也需要更长的时间。队长，那这女孩到底是谁呢？不知道，但是从她的骨骼细腻程度，应该在生前没有干过什么体力活，营养还比较好，应该是一个富家之女。哎，有新发现，拿给我，是个钱袋。什么柱子？欠什么留什么纹银20两，永乐5年几月十日？这好像是张欠条。应该是什么柱子欠什么留什么的钱？从时间上来看的话，是2年前打的，但是月份不详。哎，哥，你说会不会是埋尸体的人掉在这儿的？应该是，但这欠条不大像以往的欠条。怎么讲？这欠条没有中人，也没有保人，倒好像是经常出入赌场的人欠的。那我们就在这帮广德县的小混混里面找出叫什么柱子、什么刘的人。泥娃娃，我没说错吧？我哥哥就是天下奇才。那就是凶手在这儿杀的人，就在这儿埋尸的喽。应该不是，应该是在附近行凶，在这儿埋的人。哎，那是什么？哎，好像是一个废弃的木楼，走去看看。走。
你觉得他是从上面掉下来的？根据白骨骨折的情况，应该是在很高的地方掉下来。而且，你们看，这二楼栏杆有断裂之处，说明他应该是从这里摔下来的。不过，这如果是第一案发现场，很可惜已经过去两年了，什么痕迹都被这风霜雨雪冲洗干净了。啊，这个姐姐可真惨。不过我相信她生前一定长得特别漂亮，漂亮。等我把她的颅骨拼凑出来的时候，你就知道她长得漂不漂亮了。拼凑？你还能复原成她以前的样子吗？现在最重要的是查明死者身份，赶紧走。哥，辛苦了，我给你捶捶背。哼，真舒服。这谁以后要是娶了你，那可就享福了。啊？哎，我有个礼物要送给你。什么？嗯？哇，真好看。给大泥娃娃送个小泥娃娃。谢谢秋池哥哥。不客气。哎，秋池哥哥，你等一下，你就只有十天哦，不，现在只有七天的时间了，你还有正事要干呢，就不要动歪心思了。可是不能总让牛干活，不让牛吃草吧？啊，秋池哥哥，哎，别闹了，接下来是见证奇迹的时刻。哇！哇！天哪，他织的好美啊！沈池，这是妙手啊，妙手！其实我不光是一个神探，我还是一个豆瓣文青。哎，你们看，秀才哥被这位女子深深的迷住了。阿佐，你认识他？真的是你吗？你让我苦苦等了这么久，可是你却……我只当你把我忘了。为什么？为什么你……阿祖，你真的认识他？他是谁啊？她是醉婴楼的可盈姑娘，是我的相知之人。醉婴楼，那个妓院我去过。爹，不，办案，办案。阿祖，你和可盈姑娘是怎么认识的？哦，是五年前，我和郝一峰去醉婴楼喝酒的时候认识的。那个时候，她才15岁，不仅貌美，而且还才艺俱佳。是远近闻名的花魁，一来二去我们就熟了，我们经常在一起吟诗作赋，唱歌跳舞，彩绣殷勤捧玉中，当年拼却醉颜红，舞堤杨柳楼新月，
歌尽桃花，扇地风。从别后，亦相逢，几回魂梦，与君同。那个，大哥，此时不是煽情的时候。那个郝一峰是谁啊？哦，他是宁国府郝员外的公子，我一个朋友。你跟可盈姑娘最后一次是什么时候见的面？是2年前，但是后来就再也没有见过。我之前去醉英楼找过她，但是老鸨却说她不知去向。后来我又想问一下她的贴身丫鬟春芽，但是老鸨拒绝让我见她。阿祖啊，其实你也别怪你老婆，你跟你老婆都是婚内出轨，这算是扯平了。哎，队长，何出此言啊？我视可盈姑娘为红颜知己，从未有过越礼之事，怎可与王氏相提并论呢？你别告诉我你跟可盈都没上过床啊？当然没有啊，你们俩是柏拉图啊，我们彼此并不图对方什么，好不好？哎，阿祖，你别生气啊，其实你们这两个人都算是婚内出轨，有时候这精神出轨比这肉体出轨严重的多啊。哎，岂有此理！我和王氏既是夫妻，但是除他之外，我并没有与任何女子有过床笫之事，谈何出轨啊？这肉体出轨有时候只是图一时的身体欢乐，可是精神出轨呢，是把你的身体交给了你老婆，可是把你的心却交给了可盈，这个要严重的多吧？大家都是假酒，何必装纯呢？是不是？只不过我是明骚，你是闷骚而已。岂有此理！我没有出轨，更没有背叛。其实啊，这外国科学家说过，这婚内的精神出轨啊，有助于婚内的性健康。一派胡言！我不允许你诋毁我和可盈伟大而纯洁的感情，绝不允许，绝不！哼，靠，也太装纯了吧！我只不过说你出轨，又没说你出柜。